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廖刚。支持汽车私房的话，请别忘了帮我按赞、分享这支影片。先跟各位说声谢谢。上个月我们才跟各位介绍过位于南投日月潭毕瓦克营地，那今天我们再来跟各位分享西部好呆庄露营体验庄园。那这个地方一样是位于南投县了，就在鹿谷乡爱乡路1至2号。那原则上到 Google 地图一查就可以找到了。而当然了，我们会来这边一样是因为有诺美地 Nomadic 露营车、旅居车可以住，所以最适合我这种懒人了。那这个营地的位置就在一般的3间小路旁。一看到入口拱门呢，直接进来后就可以发现里面居然别有洞天。那首先看到的是一台福斯金龟老爷车，就在旁边签到处，也就是 check in 的地方啦，就很像以前西部牛仔的酒吧客栈。而往上走就可以看到非常多的主题营区例如美式西部风格。美式部落风格、Switch 电玩风格、任天堂风格，还有主题餐厅，例如西部酒吧、足球台、弹珠台、小撞球桌等等。而在营地周边呢，还可以看到小溪经过，可以听到虫鸣鸟叫，还有溪流瀑布的声音，非常贴近大自然，非常享受。那因为整个营地呢，它是有坡度的，也就是说从入门开始一直往上走，就会有很多不同的区域。除了诺美地露营车之外，它还有一区是马车风格，有开放宠物入住使用。而这个营地呢，并不提供自行搭帐篷的区块，所以来这边都是以拎包入住为主。那可能有朋友会认为这样子的费用一定很高，错了。4人型的露营车，一个晚上3800元定价，原则上呢可以住4个人，所以平摊下来这个费用也不贵了。那至于饮食呢，每台车旁边也都提供独立的桌椅，可以让露营的朋友们自行料理食物，但是也可以跟中央厨房订餐啦。他们会提供生食及瓦斯炉。因为庄园禁止使用炭火烤肉，除包场的方式之外，以免发生火灾，让住宿的朋友在料理伙食方面可以有更轻松的选择。那至于餐点的价格，可以参考他们的官网，都写得很清楚。那简单来说呢，就是不用在露营前一天跑去采买了，等到达营地后，再到餐厅领取食材即可。营地虽然是有坡度，但也不用担心行动不便的朋友会有交通困难的问题，因为每个位置都可以直接开车前往停放，让大人小孩甚至长辈都可以尽兴享受大自然的风光。那接下来呢，让我老婆来跟各位介绍一下这次我们露营车里面的样貌。这边什么都有还有冷气。然后嘞，跟饭店差不多，有那个热水壶然后有泡面，有面包这边还有一个上下铺，好厉害哦！上面就是只能限重50公斤，可能小朋友睡差不多，我也可以这边有一个床铺，看起来好舒服，还有枕头这边还有那个任天堂的那个游戏机，复古游戏机小朋友一定很喜欢。这里有一个床铺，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厕所它的厕所超大的，然后里面就是还可以洗澡然后有洗手的地方。暑假到了，相信有很多朋友都想去享受大自然，而这么便宜的价格可以免除携带露营器材以及自己拆装帐篷的麻烦，真的是有很不错的 CP 值。那这个营地跟上一次日月潭旁边的营地有什么不一样呢？最大的不同就是这里的海拔稍微高一点点，所以蚊虫比较少。就我晚上在外面吃饭的感觉，几乎没有蚊子咬我。不过呢，我儿子说他那边有蚊子了，所以后来点了蚊香就 OK 了。这个部分仅供参考，因为蚊子到底会咬谁，还看个人的体质而定。我问了一下营地这边呢，希望在暑假期间可以配合一波促销，提供给有兴趣的朋友们体验一下，到时候再跟各位分享优惠资讯。好的，我是廖刚，今天的介绍就到这边，我们下回见，拜拜。喜欢我的影片，可以订阅、打开小铃铛，并且按赞及分享哦。